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。刚刚下过一场阵雨，虽然不大，但是植物们看起来显然是很开心的。当然，我也很开心，因为我今天那就不用浇水了。我有一个非常好的消息，我的折叶兰，我今天终于看到花苞了。一共呢有九个杆子呢都是有花芽的，但是我现在看到两个花苞已经很明显了，这里。这个叶子上的斑点呢是晒伤，所以没有关系。它上面呢有一层棕色的绒毛，所以看起来呢花芽呢是黑色的。很多花芽，真的是超级开心。这个花苞也很大，它长得非常非常快。这个花苞你今天能看到的话呢，一周之内就可以看到花了，也许会更快。兰花们在这里呢都长得还不错。有几颗有花芽花苞的，通常开花呢我就会搬回到室内了。我的猪笼草自从搬到室外呢，我已经没有怎么管了。今年的笼子貌似没有往年多，但是超大无比。你看有多大，你看和我的手相比它有多大。刚刚呢下过雨，可能里面都是水，很重很重。我把上面长得高的呢已经剪掉送人去扦插了，剪掉之后马上又长出来另外的，你看它都已经爬到树上了。这个笼子呢它是可以爬的，非常大，我都不知道今年怎么可以收到室内。前一阵子呢我砍掉一棵丁香树，那我这几天呢种了一棵玫瑰下去，这一株呢是爬藤的，它会长得很大。假如这个玫瑰长得比较成功的话呢，那我明年呢就会把其他的丁香呢也砍掉，因为真的是年头有点多了，看久了就不想再看了。两边呢各是一株杜鹃，其实理论上来说呢，杜鹃喜欢阴半阴，玫瑰喜欢全阳，但是呢在篱笆旁边呢没有太大关系。而且呢这是爬藤的，它会远远的超过这个篱笆的。我想应该是会很好看吧。夏腊梅这几天长得飞快，忽然之间又长高了很多。你看有一些新枝，它的颜色嫩绿，比老枝高了很多。花继续开，花苞继续长。刚才的雨把这些花都打倒了，这边的绣球陆续开始有一些花了，但眼下还不多，九月份才会有大量的花。哦，这个给你看一下，这是野生的兰花。哎，我的花园里特别特别多，它就是野草，花不好看，但是超多，拔也拔不完。我等一会儿会把这几株拔掉，你看后面长得高的也是它。这个位置呢原来是树桩，我把那个树桩砍掉以后呢，旁边种了一棵比较大一点的玫瑰，这是 At Last， 它复花超级快，
你看最近又长满了花苞了。这是一株扦插苗。另外呢，旁边呢种了一圈这个迷你玫瑰。这个迷你玫瑰呢，是前一阵子我从超市买的，还给大家看过。一盆里面有五六颗，那种下去以后呢，长得真的是飞快呀，飞快，每一颗都像以前的一盆那么大了，现在都不太像是迷你的，叶子也长大了很多。我觉着玫瑰真的是一种野蛮生长的植物，长得太快了。这边我上周呢种了一颗，现在已经有花苞了。另外一颗我现在又种了，那就是说这片已经种了两颗了，前面这些小型的迷你的不算，这一片打算种7颗。看看后面色彩缤纷的花园吧。这几天呢，花园的花呢开的很多，phlox 大量的开了。Blazing Star 开了一丁点儿，有一丛白色。后面是 Pincushion，各种颜色的菊花。夏天的花园呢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热闹。我的花园呢，全部都是多年生。到了这个时候呢，它就长得非常非常旺盛了，开满了花，开了几朵百合，这刚开的，复瓣的。花开的比较小，以前花开的很大的，我今年秋天呢，打算挖出来重新种一下，或许能开得好一些。这株现在有大量的花苞，但是呢，这是唯一一朵开的。各种颜色的 phlox，粉色、紫色。红色，后面的大的白色的绣球呢，今天风大雨大，全部打倒了。后面我的豆子现在也长得很好了，看到吗？一排排。开了一株蜘蛛百合，这是刚开的，这朵是昨天开的，这一朵在下雨之前还没有开，现在也没有完全打开，很美很香啊。这是盆栽，这里还有一个花梗。这个盆栽在我手上呢，已经有至少4、5年了吧，每年都开花，我非常喜欢它。还有一点点铁线莲，不过这边有一株呢，枯掉了，我没有剪，所以后面都看到黄叶子。大量的 daylily，不同颜色的，粉色、红色。我还有一种更为鲜艳的红色，眼下呢还没有开，花也比这个大。Daylily 其实还是很美的。眼下这个季节呢，
是花园里植物们疯狂生长的季节，当然啦，也是花园里一年当中最为热闹的季节。祝大家周末愉快，养花开心。谢谢。